终于啊，时隔快2年了，终于有预算了，不容易啊，兄弟们！我们在想要做什么项目的时候，恰好我的网盘到期了。大家都知道，一旦网盘到期了之后呢，就那100几十 KB 的速度，估计下一步动作电影得从冬天下到春天。所以介于此种情况，再加上我们耳音本身 MODT 是主营业务，所以 MODT 优秀的能耗比是非常适合组建一个属于我们自己的 NAS 的。所以废话不多说，我们来一看究竟。Broken my heart 雨の高速で車を飛び出したのパーキングエリア。这次的造型，经常关注机箱圈的兄弟一眼就看出来了，这一款机箱就是乔斯伯的。乔斯伯的机箱呢，大多数设计还是蛮符合我胃口的，就是价格不太美丽。不过有人图颜值，有人图性价比。所以这次的预算，我们就用我们手上的耳音 12500H ITX 配合乔斯伯 M2 的 ITX 机箱，做一期又有颜值又有性能的个人 NAS 吧。首先臊皮的话，前面说，我们简短的介绍一下我们这款 12500H ITX 的主板。这个型号的主板，无论是在我们线上还是线下，一直都是香饽饽。因为不仅有均热板对 CPU 散热的帮助，而且 I/O 面板同时还拥有双网口，组件 NAS 甚至是软路由都是更加方便的。与此同时 ，M2 接口在 ITX 上有3个，2个在正面，1个在背面，在如今的 ITX 主板市场中也算是够数。而且抛开大家耳熟能详的传统接口之外，还有前置 Type-C 接口。那么这些条件综合起来看，我们的主板即使就是单纯的装 ITX 也是非常适合的，更别说 NAS 软路由对能耗比有特别执着的追求。毕竟这2个东西一般都是24小时开着机，功耗太高，每个月增加的电费积少成多也不少啊。好了，臊皮的话说的七七八八，我们就来看看这次的配件都有哪些。内存条真的是我们剪辑师电脑上剩下的，单根16GB 的内存，固态也是捡剩下的。首先，这款机箱设计的还真挺好，机箱的绝大部分方向都是做了散热开孔，更利于散热。而且我们这一次购买的这个机箱是有5盘位的，组建一个个人向的 NAS， 我觉得应该是够用的。什么？你说你有动作电影收集癖？干嘛？我们是以兆来算钱的，有没有搞错？让吹牛老爹看见还以为我用不起呢。不，个个都一样。什么叫个个都一样？你这么点容量够谁看？来10T，一人10T。机箱内部硬板插把的背板位置还自带了风扇，这一点好评。小机箱就是怕闷惯，而且一般像这种芯片，一口气要负责这么多硬盘，本身就是发热大户。风扇吹一吹就避免了各种各样因为温度上来出现的各种奇怪问题，这一点好评。底部这一块蓝色的类似于橡胶的东西，摩擦力很强，这样的设计也是减少了硬盘的震动带来的声音问题，所以也不想NAS在半夜的时候一直在震动的声音。当然，这款机箱还有一些槽点，我们后续再详细说明。然后就是组件 NAS 里面需要花费最多的机械硬盘，虽然我们这次视频手里面预算多少有点 money， 有但不多，所以这5块硬盘我是真的没见过。因为这次的硬盘本来是我们一个好朋友说要安排5块，他还说是西数，怎么到了我们手里变成了信科？信科硬盘我是真的第一次听说。闹了半天，你小子把太君给我的好处都吃了回扣了吧？在此，我还是建议想装 NAS 的兄弟们一定要认准大牌，什么西数、希捷、东芝之类的等等。因为我们这次的信科硬盘出现了很多小插曲，一定程度上也给我们带来了很多不好的回忆。反正硬盘存储类的一句话就是1分钱1分货，不要贪图小便宜。在此特别批评某鱼啊，水太深，兄弟们把握不住啊。然后电源好像是先马旗下的余晖，额电400瓦，而且还附带了保修169块，你还要什么自行车？而且额电400瓦对于 NAS 还过分的奢侈，
但是去淘二手的 SFX 电源真的是让人心惊胆战啊！什么时候炸了都不知道。虽然硬盘可以次一点，但是像这种 NAS 需要不间断24小时摆在家里的东西，用电安全一定是要重视起来的。然后就是2张扩展卡了，一张是 PCIe 转，一张是 M.2 转。因为我们的主板只有2个SATA 接口，所以想要进入5个硬盘就必须得扩容接口了。但是这一次我们的机箱支持热插拔转接之后，好像又不能支持热插拔了，有点幽默。PCIe 扩展卡在装 ITX 机箱的时候，一定要留意一下有没有2U 小单板。好，我们来快件看一下本次机器的安装过程吧。Fighting flames of fire, hang on to burning wires. We don't care anymore. Are we fading lovers? We keep wasting colors. Maybe we should let this go. We've fallen apart, still we hold together. We've passed the end, still we chase forever. This is all we know. This feeling's all we know. I'll ride my bike up to the road, down the streets, right through the city. I'll go everywhere you go, from Chicago to the coast. You tell me hit this and let's go. Blow the smoke right through the window, 'cause this is all we know. Guess this is all we know. Guess this is all we know. 本次安装最大的槽点就是机箱没有给你使用那种易扣的支架，是那种橡胶圈，硬盘的手柄也是橡胶。橡胶加干燥表面本身就摩擦力大，而且是如果经常需要热拔插的兄弟，估计得哭晕在厕所了。摩擦力大的一批，不知道我还以为我被马尔扎哈大招吸住了，就好像用斐济杯不上油一样，磨得棍子疼，涩得发温。而且还有一点，即使你插好之后，以后不手贱了，但是橡胶时间长了会老化，而且还是密闭空间，温度也高出室内常温，这样的情况就是老化的更快，老化的快就越有可能拔不出来。但是呢，槽点归槽点，但是这种设计填充感比较的充实，一定程度上又可以减少硬盘的震动，减少噪音。可能设计师当时被吐槽，知道的还以为隔壁在弄 NAS 机箱，不知道的还以为隔壁在弄核实验啊。NAS 系统相比大家最了解的就是群晖，还有一些其他的系统，这里我就不过多展开了。然后至于怎么盘上去这个系统的教程呢，网上已经有很多很成熟的方案了，在这里呢我就不过多展开，大家懂的都懂。在这里还是奉劝大家支持正版，享受美好生活。好了，安装完毕后也是正确识别到了我们的主板 12500H 16GB 内存，都是正确识别到了。为什么前面我推荐大家一定要选择大牌的存储硬盘？这一批信客的盘确实也能够识别，但是在选择组件什么样阵列的时候，总是有些莫名其妙的小插曲，什么无法识别，什么硬盘驱动错误啊之类的。所以说啊，NAS有价，资料无价，谁都不想给自己小姐姐搭的别墅，还没住几个月就塌方了。好，我们来看看大家最关心的温度和噪音这个环节。温度呢，因为得益于这款 NAS 机箱散热孔位做了不少，再加上我们自家的主板对温度的控制，我们是室温26度左右，机箱表面的温度跟室温很接近。打开盖子，这一片最热的地方就是固态硬盘的位置，甚至机械硬盘也是33度左右。当然，我们这个测温枪可能只是表面的温度，更加细节具体的温度，我们就只能开 NAS 里面的软显了。在默认不动和满载的情况下，软显上面显示的温度相差不大，默认平均是58，满载最高64，就是高了6度左右。虽然你温度环节过关，但是噪音这个环节我也不知道网上的 NAS 平均多少分贝，但是我们是没有炒豆子的声音啊，可能跟我们的盘有关系。
其实整个机箱的多个方位我们都测试过噪音，正面离 NAS 10公分左右，45分贝，贴近上方散热就是主板的位置50上下，但是偏偏是 NAS 机箱自带的风扇，贴近它噪音就来到65分贝，这个就还是吵了。其实，在房间的角落一直能持续40分贝左右，后续我们拆掉了机箱的风扇，又再次测了一遍，分贝就低了不少，即使靠近 NAS， 分贝也就在39左右，感觉整个环境安静了不少。解决办法其实也很简单，要么就软件降速，要么就是物理上讨一个转速小一点的风扇。但是这两种操作势必会造成温度高，而且它这个初衷本来就是给芯片散热，我也不知道到最后温度高会引起什么。如果自己家里的空间够大，放在储物间，这个才是最优的选择，避免与人生活路径高度重合的区域才是正解。好了，我们开头说了，很多人想打造 NAS 就是想拥有自己的网盘。那么，因为我们这一次完全符合个人情况，也符合国内的大环境，我们这一次就是1000兆的宽带，没有公网 IP， 自己折腾了穿透来配合实现随时随地的网盘功能。无论是我们在地铁站附近，老爷爷，我给你踩背来喽！还是我们在家里，管你这个那个，都能找到放松的方式。唯一的不足可能就是不太稳定的网速，白嫖不开会员可能就1兆的速度，可能有时候还连接不上去，因为有时候卡住。但是连上去基本上不是码率太高的视频都是可以顶住的。开了会员可能就5兆还稳定一些，后面我们就没再测试了。其实最好的办法就是想办法拿到公 IP， 这样避免了很多麻烦事，传输性能还能更强，但是一定要自己做好安全防护，遵守网络安全。好了，事已至此，视频渐渐到尾声了。我们这一期也是符合绝大多数人想装 ITX NAS 的路径，因为我们这款机箱还有其他的几个分支型号，网上的销量还不错。的确，这个机箱除了装硬盘的橡胶固定方式有点难顶之外，它的做工、它的颜值都是很不错的。如果大家喜欢这类视频，不要忘了一键三连哦！你们的支持是我们继续更新这类视频的动力哦。好了，我们下期会有一款神秘新品亮相，我们下期再见哦，拜拜。